狂潮舞团队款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地方？看完这期视频你就明白了。关于尺码，鞋子码数正常，能适配大部分脚型。鞋子外观颜值，个人觉得一般，不过这个配色还是蛮好看的。中底微发泡科技，整体脚感还是很软弹的，但材料的缓震极限不是很高，前后掌过渡起来比较流畅。工程网布鞋面有一定的延展性，鞋子整体包裹感还不错。前掌有防侧翻加宽，搭配上外侧 TPU 侧墙，防侧翻性过关。中足 TPU 有一定的支撑感，不是很强烈，适合正常足弓与低足弓。后跟填充还算厚实，没有掉跟现象，鞋面弯折处无不适感。鞋子整体舒适度较高，重量方面是比较轻便的，鞋脚一体性不错。大底为水泥克星橡胶底，抓地力过关。缓震适合体重75公斤内穿着。